亲手养幼物，低调3-6天，给小和尚挂卧，自由配对。好家伙，养鹦鹉挣钱，看我这是打完了得了，这个又给鹦鹉配个大金链的，大银链的，然后上面几个和尚还一直在飞着嘛，想让它自由配对。然后里边那个站杆之前用那个竹子做的，被他们都弄坏了，弄塌了。这个给它改造一下子，给它换个大脚链。真的有多重？大家猜猜？可沉。我上去给它配啊。这是前两天老表给做的和尚窝哈，差不多有半个月了吧，开了好几回了。这边下边还有几个没填好的，这是填好的。和尚窝比较大一点哈，回头把这个窝挂到链子。这就是在的小鸟，还有2对小鸟是没有挂过，年龄稍微小一点，基本上差不多了。过年之前可能有望下蛋。这是几个小和尚啊 ，Hello， baby， 有一个小和尚会说话了，你好，你好。那个随便跟他们玩，小和尚确实看着挺好玩的，不头不脑的，圆圆溜的。看这之前我给他们做的站架，我先把链子下来，可沉。共是20米啊，粗得很。你看其实你看到了，这之前做了一个站架，看到没有？全部给他们弄塌了，这个烧的是零模子的。本来我想着把这个窝直接用那个气钉枪直接打到墙上，然后我发现这个门可能插度不够，在墙上打不好打。直接到时候把它挂到这个链子上，挂到这个链子上。等一会儿拉好之后给你看一下效果图啊。还有你们到后期你们设置交房的时候啊，把这个玻璃一定再做一个窗户，你看不见啊，可能背光。这个窗户玻璃被他们咬烂了，或者还没利用到嘴里。这小和尚太厉害了。你好，来一句。小白兔，哎呀，小白兔，那一句，小白兔，啊，有这种意识，主要是没时间陪他们玩。好了，开始干活啊，这会儿给你看一下成品的效果图，你就可以如果说做的成功，你们可以效仿一下；做的不成功，你们可以当做自己的经验。本来想着拍2个就是干活的视频呢，结果又来了几个粉丝，今天聊，然后晚上加班，看灯都亮了，晚上加班把这些缸弄好。哎，这个小和尚在我后边站着呢。我就简单的挂了4个窝，先试试效果。然后小和尚刚刚挂上还是有点害怕，不然站，整个效果就这样了哈。我给你看看这个3个像都抽一下大概。哎，这开，我是拉了2道，然后这个我是挂到铁链子上，到后边的话，我把这个铁链再往墙上固定2段，这样的话它我是不容易摇晃的。然后我这一块是用了这个2块钱，混账狗的啊，把这个铁链给固定住了。对面有时候它站的低，它喜欢往高处站，就喜欢往低处站。这2个小女士应该是自由配对成功了。好了，简单的就让他整一个小视频啊。这一段时间比较忙，好多事情顾不上。这个和尚我一直说弄好几天，才建一个雏形。然后这剩还有一段链子，回头再给它拉一段，拉成3段，在上面站着飞。好了，这是和尚自由配对然后挂我的一个小视频哈，大家可以作为一个参考。拜拜。